苹果手机后置摄像头拍照有水印、有黑斑、不会抖动、有异响，这种情况，你是不是觉得这个摄像头已经废了，需要更换？哎，不是这么说的。出现这个问题了，我们不需要更换摄像头，只需要维修就可以。那么怎么维修呢？今天刚好接到粉丝的一台 Xmax， 看一下它的问题。这种问题啊，出现抖动的情况啊，那么出现抖动呢，我们不需要更换摄像头，只需要维修就可以。那么怎么维修呢？我们去找个师傅了解一下。哎哥，那个 Xmax 拍照抖动，我顺便录个视频啊，然后问一下，就出现这问题的话，一般是什么问题啊？马达坏了。那修的话多少钱呢？70。OK， 多久可以搞好？1个多小时是吧？那行，那就拿给你吧。啊，出现这问题的是马达坏了，然后70块钱给你搞定。修的话1个多小时，等一下我们再回来看一下修好了效果怎么样的。Later， 好，兄弟们，历经1个多小时，我们终于把这个摄像头给修好了。来看一下，刚开始的时候呢是晃动特别厉害了，现在呢对焦还有晃动都已经变正常了。然后我们这一套下来呢是花了70米才搞定了，所以出现这种问题呢，咱们能不换就不要换，就直接修就可以了。因为像 iPhone 11以上换摄像头，它是有弹窗的，显示未知部件。那么你换了摄像头以后，你想卖掉的话，基本上是没人要的，特别贬值的。所以呢，出现这种问题直接修就行了，不用去换的。好，有问题的话就直接来找阿全。